嗨，亲爱的小伙伴们，欢迎大家收看我们精彩的国战大放送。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第一盘曹操典韦独苗一杀六，来看一下啊，你们这个确实是曹操最信任的两个禁卫队长，一个典韦，一个许褚。那么许褚是跟了曹操很多年，甚至在曹丕的时候他都在为曹家服务。那么这个典韦就比较悲剧一点，对吧？因为曹操自己这个不检点啊，所以说他你们都懂的，包括那个曹昂也是。好，那么这些的话，头铁决斗小霸王，砸脚了。啊，我们这个牌呢有杀有闪啊，有杀有闪的话，如果你看情况啊，如果要是不是大位的话，那开 A O E 你可以不用出来的。好，知己知彼，看了一下三号，看了四号的啊，那么哇，三号奢侈啊，丢了一个桃子，有点过分。看一下啊，兵粮寸断哦，这段是个贾诩先出来了啊，闪电。看一下，挂闪电，你是什么张角吗？那你下面是贾诩，那闪电挂了不是蛋疼哦？你又不是这个群，你到底是什么呀？那难道你是小乔？你一定要这样吗？不然我不能理解为什么。有可能是小乔啊，他挂起来的话，想这个万一劈中了的话，他到时候可以天香弹出去的嘛。好，我们看一下啊，绝杀。那么看一下，哎，真的是有毒条，有毒条，那应该就是小乔了，确定了，应该就是小乔了，应该那个不出意外的话。好，杀一刀，那么我们过河拆桥。好，我们这边的话既不是群又不是吴，基本上说你的身份应该是那个大家他们也在叫，那就不是魏，也不是那个，既有可能是魏，有可能是蜀了。好，无中生有，杀。看一下，哇塞，这段强突小霸王吗？杀，然后杀。那么这个段的话亮出来一个周泰，不过这段的话周泰心里是比较慌的，因为这个段你决斗他，哦，这是个群雄，哎，直接把他，因为是周泰嘛，上面是诸葛亮，所以说这一轮的话如果诸葛亮活了的话，你下一轮你就死了。好，我们看一下桃园结义。那么这个地方的意义，就便看桃园，你自己的话意义也不是很大。你想想啊，你这个牌子在这里，诸葛亮只要搞你的话，这个牌很多的嘛，你就是不去牌。好，那应该是三个吴了啊，夫君。好，结一下阴。那么看起来这个吴国还是比较强的，那么孙尚江现在有一身装备了嘛。好亮啊，果然是。但是你这个地方的话，说过了，闪电没用的，到下面就没了。好，火攻，那么直接打。所以就早这么看起来的话，刚才把这个贾诩拼命的打，是不是那个？因为哎，这个叫要劈一下，哇，真的是真的教主出来了。好，这个劈的漂亮啊，这一下劈的漂亮。那么他们在打咱们一个独苗的魏国，应该还是能够占点便宜的。好，那这个标题好像不是一打六吧？这最多你也是一打五的。好，这个的话可以啊。虽然说你那个没有中，但是破了你的空城嘛。好，哇，这个张角还帮我们改，这个地方也是太那个，这个叫什么？你想利用我们来打吴国，可我们表示，我们可不是打吴国这么简单了，我们可是要那个把全场收掉的啊。好，而且那个当年的绝情针啊，就是曹操和小乔啊，所以说曹操看到这个小乔，他心里是很开心的。铜雀台早就为你准备好了啊，是你自己来还是我绑着你来，这你自己选啊。好，那不用想了，你没有牌的。好，这个牌也来了，可以。好，这个典韦，你看还有这个啊，你砸一下，完全不讲理的。好，然后直接一个九杀，嘿，漂亮。咱们直接一死，然后一打，看一下我是个毒菜，那也不怕了，直接杀了，对，顺手牵羊，直接死了，无中生有，杀，也是曹公一波啊，扫清六合，席卷八荒。早知道让张角不应该帮我们改了，他帮我们改一下，没想到帮着我们把这个场子收掉了啊。曹公在此，尔等受死。那么第二盘我们看一下，乐英带着张飞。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当然吴国也可以用啊，如果你对吴国有那种比较喜欢，可以选那个大师的，那么这个也可以啊，黄远英张飞非常强悍的啊。
这个应该是三国最这当然正史里面我不知道啊，人家三国演义里面肯定是楚汉第一大猛男的，这么样的猛男黄莹都可以驾驭的啊，所以说这个疯婆子的实力，哎呦，这一下的话悲剧啊，这个的话庞统真是，他说我刚有一条命，没想到突然现在打了就把这涅槃打掉了啊。好，那么这一下这个月经这个出来，这是什么鬼啊？越近这家有点那个蛋疼的，就算是手量房也不用这样打的，你这样的话没有什么收益，你就最多是一那个他的一滴血换成把一人一张牌，而且你这个地方出两个位的话，你就不怕那个哦，这边四个位出来了啊，实际上你如果不出来的话，可能大家都不会那么特别愁位啊，那四个位出来肯定大家都打你的啊。好，所以说魏国的强度啊，就是被臧霸这种武将给拉低的啊，这种强行蹭户口本的武将，这就是这样子的啊。也就是说有的时候魏国开团又不是总是什么曹丕这种，总是有臧霸这种，那就没办法了。好，那么见识一下我们的厉害了啊，直接出啊，你可以先亮一个黄银，然后的话再亮一张飞砖，因为你单亮一个黄银的话，如果没有连赌的话，可能大家也不会那么怕你。好，这个地方的话过河拆桥，如果你顺手你不顺那个连赌，可能你就暴露了，刚才那个是拆的。好，那么拿一下可以啊，你看就是因为你是那个没有亮闸张飞，所以他没有拿你的武器，他要是那个知道没有张飞，他肯定要拿你那个武器的。好，杀。那么看一下这段司马懿卖啊，我觉得司马懿完全可以卖，把我们的武器拿掉的啊，因为这都是男人的，这个地方居然不卖，我也是醉了，这个地方应该卖的啊，因为那个武器黄莹拿到这个配上这个张飞，那就可以那个对他们进行非常疯狂的这个输出的。好，那么杀一下啊，那么杀这个段什么牌哇、啊、哇，这段还不丢啊，这你也是醉了，还给我们过牌，虽然说给我们过那个牌不重要，但他也是过牌啊。好，众生游，那就继续杀了啊。这个的话诸葛亮，哇塞，诸葛亮看着那个黄莹这么猛，他心里也是你那个瑟瑟发抖的啊。好，看一下啊，来，那么直接这个顺手可以先拥吧，顺手先拥出去啊，顺手先过牌嘛，我觉得顺手可以先过牌的。好，杀，其实可以先过的，当然他那个好铁血锁连环，哇九，看一下哦，这个地方还可以啊，毕竟过出来一个属性杀了，他要救的话救也只是拿一张的啊，哎呀你看，那么直接顺啊，直接顺，直接顺，刚才可以早点顺的，不过那个这个手气还可以吧，直接来啊，直接烧掉。那么早如果刚过出来一个这个铁锁，可以早点那个啥，早点那个出的啊，但是那个铁锁是刚那个火攻出来的杀，那么这一下就是那个疯狂对全场进行输出了啊，这就没办法，没什么可说的，总说咱们是渣鼠嘛，真的是渣鼠吗？以逸待劳，那个一号估计也是死期已至啊，因为咱们有这个武器的，而且你看这些魏国的将基本上都死了嘛。好，直接杀，怎么也没救了啊，啊一个孔融，所以说也让你们尝一尝被人虐杀的感觉的，确实是这样，老诸葛也是很害怕的啊，老诸葛这个媳妇这么猛，他回家可能还是要听话的啊，不听话的话黄莹有办法收拾你。好，我们看一下这一盘，这一盘的话是这个关羽马岱啊，哎呀，这个也还可以，因为马岱的话你要发动这个潜袭基本来说就是需要杀的嘛，那有关羽在你断杀的概率大大降低，基本上能保证每回可能出一张杀的啊。当然说关羽断杀也是有可能的，这关羽断杀并不是像断杀这个情况，在三国杀这个世界里面可以说是很多人的这个非常这个哦，丞相居然死了，可恨呐、啊。本来丞相跟他动量的话应该还是有什么收益的，结果被打死了，简直是可恨，没事的啊，丞相和小胖子我们要为你报仇的，那这么打我觉得他应该是为那么这个这么盯着这个渣鼠打的嘛，啊有可能是其他势力的，先这样标一下，像袁术啊都有可能断杀，还有哪些过牌大的武将容易断杀的，这帮都有的，所以说那个没办法，有的时候就需要一张杀的时候，所以说在三国杀里面因为铁锁很重要嘛，在大部分情况下我都不推荐大家把铁锁重铸的，只有一种情况下铁锁可以重铸，就是你断杀的情况下，那断杀确实有的时候拼一下一定要找那个牌的。好，那么杀，
直接打。哎，这个地方的话，张飞祝融可以啊。其实论技能来说，这个猎刃配合这个咆哮是非常不错的啊，杀中就可以那个。好，这段的话，郭嘉也不敢留的。好，顺手牵羊。那么刚才那样，曹丕也是有意思的啊，居然翻自己人，你以为那个？当然他不翻那个自己人，可能他怕了张飞打他吧。但我觉得这样你也要翻敌人的啊。好，那么这个刀直接杀。好，已经平。刚才屏蔽的是黑牌还是红牌？我没看清楚啊，看一下。剪辑叫剪辑是一张红牌，那这个荀彧救不了了，算是个红色的闪。我们来看一下啊，那么现在这个形势下，其实他们应该哦，开始果然开始打我们了。这个地方蔡文姬没必要，我感觉啊，这张的蜀国也不是那么的弱，你就让他帮蜀干什么呢？他扎蜀的话，扎蜀要是强的也可以咬人的。那么蔡文姬决斗，好，把吕布亮出来啊，可以啊，反正你的将基本上都是明的嘛。好，喊什么喊？我敢杀你，那么杀。直接杀了啊，直接挂起来杀，可惜了我，可惜了，这个那个判的不是一个红色的，不然的话那基本上是必死的。好，那过牌，那么直接杀了啊。好，那么这边再判一下，哎呦，这个地方判，这个地方我们倒真不能判梅花，判一个梅花就麻烦了，因为我们要丢牌的嘛，我每张牌都很关键的，杀。好，直接杀，那么直接那个躲一刀可以啊，把他那个反正这个地方吃菜嘛，吃菜就吃菜啊。我们这边两个蜀国打你一个，你那边已经是个徐盛了，又是四姐将，所以说你不可能是什么波子组合的，你最多是亮出来一个丁凤，丁凤的话双杀，但是我们有一个马岱也不一定很虚你的啊。好，那么哎呦还真被打掉了，那么没事的啊，你就一个徐盛周泰，我们这边就应该打马岱啊，断敌一只。那么如果要是有这个关羽基本上是很妥的，但是没有关羽，我们一个马岱啊，可以砍一下杀。这个马岱应该是改版，是第一代版本改完之后的第二代的啊，就是马岱刚开始是削体力上限，后来这个马岱呢，这个遭到了千夫所指，所以呢就改成第二代，就是说随机判定一张。但是呢这个马岱的呢放到身份局里面强度又偏弱，所以现在身份局的马岱是第三代的马岱，就是说你自己可以摸一张，然后丢一，然后弃置一张的。这个我之前说过啊，这个马岱的话，如果你把稍微再改变一下，这个马岱就是顶级强将了，就是说我摸一张牌，然后我不是弃置一张，我是展示一张出来，那这个马岱强度就非常非常高了啊，那就那个可以算到是可以加入一流的强将里面。因为哪怕是多摸一张牌，四血五将这个都不一样的啊，因为四血单银资嘛，打孙权都不虚的啊，更不要说这个他这个摸一张还可以有这个潜袭，好杀，漂亮，机会来了。这个地方这个周泰也是你发动机能吗？你把他藤甲丢了吗？丢了不至少少丢那个，不过他打到不屈的时候基本上也奈何不了我们了，因为我们手上这些都有的嘛，所以说单一个马岱啊，咱们照样可以收拾你的。我们看一下啊，像马岱这种基本上来说也在北伐里面成了诸葛的那个这种主力的战将了，这由此可见蜀汉那个后，就是诸葛北伐的时候，其实那个将军们的实力和刘备那时候都不能比啊。那马岱再怎么说和那马超是没得比的，马超的勇猛强悍天下皆知的啊，那个曹魏那边都说嘛，超有信步之勇啊，有那个韩信英步之勇啊，就是说这个是那个公认的这种强将。那关羽张飞那种就不用说了，你看诸葛北伐的时候对吧，魏延，就魏延那么一个可能还强一点，那马岱、王平这个包括那个姜维。好，但姜维更多的时候可能也是一种那个帅才啊，他并不是那个像张飞他们啊直接在前线冲锋陷阵的啊。好，看一下啊，那么我们这个是南蛮王夫妇，加上南蛮王夫妇肯定不是那种暴将啊，你就忍一忍啊，而且你这个孟获在的话可以坑一下李典嘛，这孟获的话我别的不行，我坑李典我还是有一手的啊。好，这张孙策是四血，这个摆样是绝对正确的啊，千万不要孙权摆前面的，因为你摆前面我就不做别的，你这个只能制衡三张的，这么摆着绝对没有问题的，而且这个将强度也是比较高，单挑里面，在这个国战里面，孙权、孙策，好杀一刀，这个也不是那个，好改一下，
这不是胃，那么这个是那个资粮灯艾的啊，资粮灯艾。张爸如果这么摆，这个倒是没有问题，因为把血量撑起来，因为张爸自己运气好也可以过牌，然后那个资粮的话也可以给队友这个过一下，你只能这么想啊。你要强行给这个脏爸找借口说他是什么魏国强将，这个也是这个强行解释的，这种事情我不干的啊，蹭户口本就是蹭户口本，对吧，你既然敢蹭那个我们就敢说的。好，给过去，那么过河拆桥。其实这一把来说的话，魏国也还算是那个可以啊，魏国来说，因为我们那边联军那边没有什么 boss 的嘛。好，就看这个五号了啊，因为那一号是四血将的嘛。好，那么囤一下钱，看一下，如果囤一个方片的桃那还是比较爽的事情，那个因为他可以把那个桃子给过去嘛。好，咱们看一下五号啊，哎，这个有这个毒条，是这个鲁肃，哇塞，这一下撸的有点伤，这个条撸的有点伤。那么乐不思蜀，那么看样子这个情况下这个吴国战力也不弱的啊，那么让这个吴国和这个魏国先打一阵子啊，咱们先忍一忍的，反正咱们就一个这个祝融的嘛，四血这里，而且咱们手上捏了一个南蛮，这南蛮捏在手上也可以是治他们的神器的啊，因为他们肯定害怕我们南蛮清场，但是现在正是双方激战的时候，谁也不敢腾出手来搞我们的，最多有一个乐往我们上贴一下的啊。好，我们来看一下无懈可击，那么乐不思蜀，铁索连环，那么这个地方黄盖也是，这个地方黄盖的有问题，空喝一口酒，你怕被张辽偷吗？那你发动一下技能啊，有的黄这个黄盖有点又到另一个阶段就不发动技能了。好，我觉得这个地方苦肉依次到左右不算是什么苦死盖的，这样你要过牌的嘛。好，咱们看一下无懈可击，那么能不能打死啊，好，打掉了啊。好，咱们这张有两个南蛮了，还有这些牌在这里 ，OK。那么这个孟获我们应该是不出的，我们孟获应该是等着珠联璧合出来那一波，看能不能摸两张牌啊，我直接就摸两张牌的。好，铁索连环，现在倒不用特别的啊那个担心，因为魏国这边将基本上都在这里，这个二张这边还有一点这个还能顶一阵子的，我们只要能出来的。而且我们这个现在防御还可以，也有闪的嘛，而且也是满血的嘛。这个黄盖的话，他如果不搞苦死盖的话，他那个杀，哎呦，这神速有点伤，那这个强行打掉了啊。好，丢。那么黄盖这个要发动技能啊，决斗啊，看他们魏国有没有桃子啊，有个桃子。这个黄盖一代劳过牌，然后过一下牌，吃个桃子。那么杀一刀。这个吃个桃，好，那个三尖两刃刀，这个黄盖也是一个极端啊，有的黄盖是苦死盖，把自己苦的，这个黄盖是那个就一直保持一个满血状态，什么都不做的啊，也都是另外的一个极端了啊。好，反我们，你看这一把我们也是，是一直被翻边的，但是没事的啊，不鸣则已啊，一鸣动九霄啊，这把就是这样啊。而且这那边是这个资粮邓艾的，资粮邓艾明显输出就没有那么高。好，杀，那么我们哎这个地方闪吧，这个地方干嘛不闪嘞？因为这种我就怕你不闪，待会儿那他再把你翻过来了，再把你翻过来，你就比较麻烦了。钢铁甲可以闪了，他们已经九杀了嘛，那你干嘛不闪？好，九啊，杀啊，这个人黄盖终于动手，但这样你动手的话打掉可以，但是你已经杀过了，所以说那个你就算是吕蒙那个也基本上也是那个飞了啊。好，投一下，嘿，南蛮还真把偷走了。那么这个地方的话他没有那个开，其实现在想想是不是他这个地方应该开一下，开了之后把我们再翻过来的嘛，这个地方我们一出来我们这一波这个输出是比较高的啊。当然他可能是怕又伤到队友，又不愿意把曹丕血量压低，但我们还是有货的，我们这几波一直南蛮开过去，你魏国也不一定顶得住的，而且我们那个被翻了这么多了，我们手上是有这种进攻牌的。好，火攻直接烧，直接打掉，那么现在的话直接
打这个臧霸邓艾。当然臧霸邓艾也不是完全没有能力啊，我们接下来就看一下他的这个，因为他有这个资粮嘛，资粮的话就基本上说再怎么说他不会被你卡距离的嘛。但我们这个杀，我们杀中之后我们是有这个猎刃的，而他这个田他不能够用来顺手，所以说他没有什么进攻的威慑力的。好，我们看一下这个牌，诶，这个看不了，是个是两张杀，乐不思蜀，九杀闪啊，咱们准备好闪了啊！只要是没有闪的话，真的翻车了，怎么能输给你？不过这个运气也是，也是有点悲，这个一直来不了红桃的。而我他这个发动这个技能横江，如果他运气好，他也能那个过牌的。好，咱们就一直打下去的啊。这个人王盾还是可以，不过孟获这个将怎么说，真的要是苟起来的话，对面也是很疼的。好，来，这个是个 Q 点啊，拿过来吧。好，不过你不能以这个看起来就说这个他应该选三血，那你选三血很可能存不了牌的，就是如果你用邓艾用主将的话，那么咱们直接杀这个，应该这把应该拿下了，这么多杀嘛，你要有杀就是那个绝对的大爷的，那他就这么多杀，你拿什么和我们打，我们都有杀的。好，那么这个地方的话这个量可以留一下，因为你他这里面牌里面有这个杀的嘛。好，咱们来一波啊，对，有过牌的，这个有的时候过三张牌或者说只要一个红桃，咱们就可以把自己的命运那个掌握在自己手上啊。好，那么应该没有问题了啊，他不可能那个他裸过一个闪也没那么容易的。好，咱们靠自己啊，面对四个位再加上两个五，